你最想和谁相配？相柳，你可真是一个没心没肺的九头妖，狼心狗肺的恶魔。我是什么样的人，你从一开始就知道。 既然敢和恶魔做交易，就该有勇气承担后果。是啊，我们之间从来都是公平交易。就算是再来一次，我还是会把蛊集中在你的身上。千错万错，都是自己的错。你愿意嫁给赤水凤龙吗？ 不愿意，为什么要答应他？小妖，看住我的眼睛。 你愿意嫁给赤水凤龙吗？不愿意。那你愿意嫁给涂山璟吗？你愿意嫁给叶时琪吗？ 你最想和谁相伴一生？告诉我，你最想和谁相伴一生？ 睡觉吧，醒来之后，你会忘记刚才发生的一切。